原标题：055下水居然没有安装螺旋桨，大连造船厂水平真不如江南造船厂。继2艘055同时下水之后，近日有网友拍到055停靠码头的近距离图片。从图片中可以发现，一艘055大驱拆掉了相控阵雷达位置的钢板，说明该舰已经开始西装了。有专家预测，最快1年时间，大连造船厂的这2艘055就可以海试，然后按节点正常服役。近日，网友拍到大连055开始西装的画面，相控阵雷达处的钢板已拆除，055是打黑除恶的利器。2艘055刚下水时，有网友根据图片对比，揣测大连厂的055与江南厂的055相控阵雷达不一样，大连厂的阵面似乎更大，并以为是安装了新型号的雷达。而到今天，真相大白，实际上大连厂055在下水时并没有安装相控阵雷达，雷达的位置上仅只是4块普通的钢板而已。不仅如此，据透露，大连厂2艘055在下水时，许多关键设备都没有安装到位，比如主雷杆少半截，几乎所有的雷达电子设备都是空白，甚至连螺旋桨也没有安装。大连055下水时没有安装螺旋桨，完成度较低。反观上海江南造船厂的2艘055，4个相控阵雷达阵面在下水前就已经安装到位，大部分电子系统一应俱全，完成度似乎比大连厂的同型军舰要高得多。为什么会造成这样的差别呢？上海造的055首舰下水前完成度确实要高很多。早年江南厂在老厂建造4艘052B 和052C 时，采用的是倒退式船台下水的方式，就是船尾向着海边，沿铺设好的滑道缓缓滑入水中。这种下水方式由于冲击力较大，对雷达这些精密仪器有较大影响，因此168、169、170、171四舰下水时完成度也较低。不过后来江南厂搬迁到长兴岛新址之后，改用固定船坞下水的方式，军舰在船坞里建好后，将水直接引进船坞，军舰依靠自身浮力浮起，然后利用外部动力将其拖出，对雷达这些精密设备几乎没有什么影响。因此江南厂后来建造的军舰完成度越来越高。当年江南168舰下水场景，而大连厂早就和江南厂一样，采用了固定船坞下水的方式。按道理说，可以在下水前将相控阵雷达安装到位。不过，由于大连厂同时在建造1艘航母、5艘驱逐舰，施工颇为紧张，而我国军舰的建造对施工节点的要求是非常严格的，到了下水的时候必须下水。因此在这种情况下，为了赶节点，提前将军舰赶出船坞，为下一批建造计划让路，也是可以理解的。另外，北方气候较为寒冷，也是影响进度的一个重要因素，而且每个船厂都有每个船厂的工艺流程。如果大连厂就是习惯在下水后西装阶段再把电子和雷达设备安装到位，也无可厚非。大连055双舰下水，大连造船厂同时建造一个舰队时，际上有人在仔细对比大连厂造船和江南厂建造的军舰细节，比如钢板之间的焊缝、拐弯处的封装工艺等等，发现两者并没有本质区别，难分伯仲，说明大连厂的技术是值得信任的。这毕竟是一个拥有120年历史的老船。而且值得注意的是，江南造船厂在建造052C 和052B 时，大部分军舰也和大连厂一样，下水前并没有安装相控阵雷达，相关位置也只是几块钢板，只是到055下水的时候才首次采用这一先进技术。因此，一方面江南厂的先进工艺值得学习推广，另一方面也没有必要厚此薄彼。毕竟能够建造航母的造船厂，全世界也没有几家。责任编辑。